30件出口外国使用最多的五金工具，老师傅们都特别喜欢。第30名，你进来。拧螺丝经常滑牙，你可以是这款镀钛 S3 高硬度且带有防滑牙设计，咬合力好，高硬皮头，它能轻松应对头部的防滑槽设计，尾部的六角柄则能防止上螺丝时打滑。整体采用镀钛 S3 和金刚锻造，不仅防滑性能出色，皮头的磁力也很好，拧螺丝时无需用手扶，卸螺丝时也不会掉落。高硬度和抗冲击能力使其具有超强的咬合力，就算在红砖上拧螺丝也是轻松搞定。一款高硬度的强磁防滑皮头，用着非常安全。第29名，28名，这是很多人都在用的新型管钳子，整体加厚的材质，可以一键快速伸缩调节尺寸，自锁的设计，咬住设备就不松口，拆卸固定特别方便。第27名，是你们要的吧？不锈钢的多功能钥匙扣，可以拆卸小螺丝、起瓶盖，还能割绳索、拆快递、削水果，可以调节的微型扳手，能拆卸各种规格螺丝，随身带一个很有用。第26名，不用破坏线皮，也能在线路中间接灯接线，用的就是这种新型的接线器，直接卡在电线上拧紧，内部的顶针就能刺穿线皮，这样接好的线安全性高，不用了拆下来还能重复使用。第25名，如果你的电动扳手是这种方头的，那么恭喜您，咱们直接可以在上面安装上这样一个转换头，然后就可以随时随地的安装内六角劈头，这样电动扳手也能当成电钻用，还省事儿还有劲儿。第24名，能发明出这种可以装在手电钻上的金属剪板器的人是真聪明，有了它，以后在剪铁皮、踩钢瓦的时候就不用手动了，勾勾手指就能直线剪，也能拐着弯的剪，非常省力。第23名，都看到了吧？这是一款新型的随身工具，全金属的，体型小巧，功能特别多。这种微型的扳手专门干一些小活，大的就用这套组合，能锯、能切、能削，还能割，户外可以用来应急。第22名，发明他的真是个人才，把常用的螺丝劈头都放肚子里了，这样用着方便还不容易丢，看看这做工特别好，机轮的设计拆卸方便省力，还可以调节角度应对狭窄空间的拆卸。第21名，这也太高级了吧，内藏机关的高颜值剃须刀，有电量显示，全身可水洗，左侧打开隐藏了一只蓝牙耳机，右侧就是一个点火器，这要是在古代可厉害了，不管是自用还是送人都很讲究啊。第20名，这是很多人在找的葫芦形状的电动螺丝刀，可以正反转，还可以调节力量档位，前端两侧带灯，平时拿着小巧方便，干起活来特别有劲儿，设备维修安装用它会很方便，不仅手感好，样子也好看。第19名，18名，你看这个扳手设计的怎么样？维修工作可以备上一把，往上面一卡就可以锁定，可以用它拧螺丝、安装卫浴龙头，头部还可以翻转，狭小空间，用它拧马桶软管非常好用，可以轻松拆卸下来。第17名，以后打磨抛光东西就把这样一个支架固定在桌面或者木板上，再把受电钻安装在上边，安上砂轮，这样一个非常实用的电钻砂轮机就组装完成了。刀子、剪子、斧子、镰刀、锄头、钻头等工具钝了不锋利了，都可以打磨开刃，抛光翻新都是特别方便实用。第16名，这种高端工具应该会有人喜欢吧，有三个力量档位可以调节，看着很小巧，力量却很惊人，轻松穿透木板，平时用来维修家具设备安装又方便又快，有三个角度可以调节，握着更舒适，狭窄空间也能轻松应对。第15名，这可不是我掰弯的啊，人家出生就是这样设计的，把手有三个孔，可以用来拆卸螺丝，顶端是活扳手，下巴摘下来换一个面就是个小管钳，带了一排牙齿，圆管也可以死死的卡住，一把工具多种用途，角度的问题，发力的时候也不会硌手。
第十四名，你们想要的这套工具我找来了。这个造型设计的的确很别致，把手里隐藏着多只螺丝批头，拿取方便，不容易丢。前端是重型机轮的设计，强度高，拆卸方便，速度快。收纳套里也有批头和加长杆，前端可以多角度调节，小空间也能轻松操作。户外维修随身携带，可以别在腰上。第十三名。第十二名，还真有聪明人，既然把水龙头阀门做成了能加锁头的锁鼻子，自己用完了就把它锁起来，没有钥匙谁也别想偷水用。第十一名，手自一体的电动螺丝刀你肯定没见过，可以正转可以反转，而且动力十足，拧螺丝不费劲，能满足各种物品的维修，家用或者专业做维修都很不错，手机充电器就能给它充电。第十名，第九名，这是我们国内一位瓦工师傅发明的可以换钢针的找平器，像我们贴出来的瓷砖呀，有遇到不平的，拿一个给它插进去，用扳手扭紧就可以了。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工作原理，你就明白了，非常的平。第八名，第七名，这把锁呢非常的高级，你会发现它根本就没有开锁孔，这样呢你不管是锁门还是锁车再也不怕偷了。它采用的是金刚打造，砸不坏也剪不断，你没有这样一把钥匙呢你根本就打不开。我们只要把钥匙放在上面，这样轻轻一拉它就可以打开，非常的方便。第六名，又是哪个牛人发明的角度固定器，无论你是圆配方方配圆还是各种奇形异状，只要你能加上就能快速找出直角，适合各个工种，特别的方便。第四名，可以倾斜角度的台虎钳你肯定没见过，它可以从零到九十度随意调节，快速精准锁定，最大加持80毫米，平时用它切割打孔时无需调节物体角度，直接在虎台钳上就能快速调整，非常的方便。第三名，这玩意要是早出来个10年8年的电焊机都得淘汰，不管是方钢还是圆管，只要是插到里面拧紧螺丝就可以快速的扎架子，而且扎出来的架子非常的结实，还可以随意的进行拆卸，各种规格的都有，镀锌的，防御防水，用了10年8年的都坏不了。第二名，这就是连维修师傅都喜欢的高级省力吉轮扳手，大小可以任意的调节，而且还是双向吉轮的，拧螺丝不用看大与小，一条就能拧，再也不用来回的更换扳头，一把扳手可以顶多把扳手。第一名，终于发明出来了，这就是方钢折90度划线尺，把纸线针对准折弯处，找出对应方钢宽度画弧，再标出竖线的位置，把方钢反转180度，用划线尺画出反面的弧度，再把各对应的线连接起来，这样就放样完成。有了这个划线尺，折直角弧度再也不是技术活，折出来也是标准的90度，也可以直接画出45度角，这样干活你看方不方便。